说唱歌手 Loco 和 Stephanie Lee 恋情曝光。据业内人士透露， Loco 和 Stephanie Lee 于去年年初通过熟人介绍而开始交往，恋情已经超过了一年，两人不在意周围的视线而保持着交往。去年二月 Loco 入伍之后，两人的爱情战线也并未发生变化，目前双方所属社正在和本人确认中。据悉 Stephanie Lee 于2009年以模特身份出道，2014年12月因出演校园侦探剧《仙岩女高侦探团》而踏入演艺道路，曾出演《皇后的品格》